经常杀女巫的人都知道，在女巫沉鱼落雁的外表下藏着一颗阴险狡诈的心。表面上看这只女巫已经投降，其实背地里早已做好了偷袭准备。女巫见袭击失败，便要逃跑。女人端起诸葛连弩就是一通连射，最后女巫挡下致命一击，趁机坐上小飞棍逃了出去。但没飞多远，就被埋伏在外的男人一枪击落。男人名叫杰克，他与妹妹安娜是令女巫闻风丧胆的女巫猎人。女巫自知不敌，只能落荒而逃，并且使用黑魔法攻向杰克。没想到兄妹二人天生免疫一切魔法攻击，而紧随其后的杰克连开数枪，不料也都被女巫格挡了下来。紧接着女巫转身召唤出大树，想要拦住杰克，但杰克精准的2枪便打出一个缺口追了上去。双方随即在森林里展开一场追逐大战。女巫灵活的身法走位，始终把杰克远远甩在身后。另一边的妹妹安娜见状抄起了近路，直接一把将女巫扑倒在地，却不料反被女巫甩飞出去。赶来的杰克快速加入战斗，与女巫展开了肉搏。没想到女巫还是一个格斗高手，兄妹俩轮番上阵，却一时半会奈何不了女巫。突然女巫龇牙咧嘴的猛扑向杰克，杰克借机顺势一个过肩抱摔，直接将女巫多年的腰间盘突出给摔了回去。最后安娜射出所见，精准命中女巫脚踝，接着将绳索挂在树枝上，才控制住这只狡猾的女巫。原来最近一群女巫在小镇附近抓走了很多小孩，于是镇长发下重金悬赏找回失踪的孩子。可惜的是，兄妹二人从刚抓到的女巫口中并没有挖出有用的线索，但安娜在女巫身上找到了一张祭祀，上面显示3天后将会出现血月之日，到时所有女巫将会聚集在一起举行一场神秘仪式。兄妹二人觉得失踪的孩子很可能与这场仪式有关，于是决定去孩子失踪的地点寻找线索。镇长给二人配备了一个熟悉地形的老猎人作为向导，最后几人决定休整一番后第2天出发。而就在此时的小镇上，一个肤白貌美的女孩被当成女巫抓了起来。夏日炎炎，如果你也想肤白貌美，一定要注意防晒。七夕来了，出门约会买整套防晒装备，去哪个平台才真靠谱又省钱？先上识货 APP， 直接替你找全网正品渠道底价，像蕉下墨镜、骆驼防晒服、李宁等装备实时对比全网店铺价格走势，趁大跌赶紧入手。平台还送专属补贴，比店铺底价到手更省钱。关键这些店必须经平台定期严格质检筛选才能收录，标识安心购的还提供假一赔3和7天无理由服务。这里送的省钱、安心又有面子，更多送礼好物底价进评论区，新人再送现金还能抵扣。仅凭女孩长有一双摄魂的眼睛就被警长定义为女巫，村民们纷纷要求烧死女孩以解心头之恨。这时赶来的安娜直接用枪顶住警长脑袋，让其放了女孩。因为凡是修习巫术的女巫都会被巫术侵蚀身体，身体会变得腐烂发臭，像死去多时的尸体一样。显然眼前这个女孩并不符合女巫的特征。警长被兄妹二人断了财路，便开始对二人出言不逊，不料被安娜直接一头撞断了鼻梁骨。一旁的小弟还想替警长出头，却被杰克的大枪吓得不敢乱动。但警长仍是财迷心窍，他暗自招募了一支猎巫小队，想要独吞巨额赏金。而这群见钱眼开的猎人在金币的诱惑下欣然接受了任务。殊不知这一次所有猎人将提前投胎。趁着夜色，猎人们进入了森林深处。就在几人原地休息时，突然一个女人出现在几人面前，猎人们小心翼翼上前查看，见对方只是一个柔弱的女子，便放松了警惕，并告知对方他们是来寻找失踪的小孩。可没想到女人听到后，下一秒直接变了脸。原来这群不知死活的猎人竟然闯进了女巫首领的地盘，吓坏了的长毛刚掏出武器，瞬间就被女巫首领抓掉了半个脑袋。另一名逃跑的猎人被首领用树枝牢牢吊在了空中，首领只是轻轻挥动魔杖，猎人瞬间就被分成了5个部分。仅剩的一名猎人早已吓破了胆，跪在地上不停地求饶。然而首领并没有杀他，而是在他体内种下了虫咒，让其返回小镇给所有人带话。很快猎人跌跌撞撞来到小镇上的酒吧，他告诉众人不要去尝试与女巫作对，否则所有人的下场和他的同伴一样。这时猎人体内的虫咒开始发作，最后竟直接被炸成了一滩肉泥。与此同时，在女巫首领的老巢里，所有被抓来的小孩都被关在笼子里，由一只巨魔看守。这时首领给2名手下喝下用小孩制成的药水，接着将手下手掌放在火焰上炙烤起来。然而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原本天生怕火的女巫此刻竟然对火焰产生了免疫，可只是童男童女制成的药水持续不了多长时间，仅仅片刻功夫药效便失去了作用。此刻首领想到了一个办法，成功后便可让所有女巫彻底免疫火焰伤害。而另一边的猎巫兄妹也做好了与女巫战斗的准备，他们在森林里布下了陷阱，静静等待女巫的到来。他悄悄靠近女孩，刚要伸手去抓，不料眼前的女孩竟然是个南瓜做的假人。原来这是大名鼎鼎的猎巫兄妹俩设下的陷阱。然而狡猾的巫婆可不会轻易投降，巫婆眼珠一咕噜，突然发起反击，并以极快的速度夺下安娜手中武器。幸好杰克反应迅速，才没被射穿脑袋。巫婆知道自己寡不敌众，骑上小飞棍掉头就跑，但没想到被抄近路的杰克一棍子撂倒，最后被赶来的向导用电击才将其制服。然而扛揍的巫婆咬死不说，被偷小孩的藏身之地，气得杰克只好换上全套，狠狠对其教训了一番，最终被揍得眼冒金星，才说出3日之后的血月祭祀仪式。就在此时，女巫首领骑着小飞棍来到了小镇上空，接着召唤出火球术，对着下方小镇狠狠砸了下去。另一名女巫则趁着混乱闯进一户人家，原来这家的小女儿是女巫们要抓的最后一名小孩。
残暴的女巫操控男孩对着自己的母亲扣动了扳机，随后女巫将抓来的小女孩让巨魔带回老巢。赶来的杰克想要阻止巨魔，却被突然出现的女巫一脚踹飞出去，接着爬到杰克大腿上就开始撕咬起来。杰克忍着剧痛拿起奶瓶砰砰砰就是几下，被逼急的女巫狠狠抓住了杰克的毒龙棍，疼得杰克哇哇大叫，随后晕头转向的骑上小飞棍就要逃跑。杰克见状一把抓住对方，跟着飞向空中，却在空中被女巫狠狠摔了下去，生死不明。而此刻首领已经幻化出人类模样来到了警局，面对眼前的高阶女巫安娜根本不是对手，对方以打雷来不及捂耳朵的速度干翻了向导，还没等安娜反应过来就被首领一把掐住了脖子。首领并没有立即杀死安娜，原来安娜的心脏正是首领研制神药的关键药引，等到血月之日来临才能将安娜献祭。这时向导缓缓起身想要偷袭首领，却不料被首领挡下了子弹，首领顺势将安娜一把推飞出去，接着用巫术控制住了向导，只见向导将枪口慢慢对准了自己下巴。经过这次女巫袭击事件，导致小镇上许多无辜的村民死去，而警长将所有祸根都归咎于猎巫兄妹二人身上。善良的镇长不停地为二人辩解，没想到被恶毒的警长从背后取了性命，并扬言要将兄妹二人抓回来烧死。另一边的安娜刚从昏迷中醒来，原来昨晚她被女巫首领推出窗外后，是眼前的小伙救了她。小伙告诉安娜，他们兄妹二人已被警长列为通缉犯，整个小镇的人都在找他们。安娜管不了那么多，眼下最重要的是找到失踪的杰克。而此时的杰克正被高高挂在树枝上，地面上的女孩大声呼喊才将杰克唤醒。随后女孩将杰克带到了一处神奇的泉水边，并告知杰克只要和他同时泡在水里，那么杰克的伤势便能快速痊愈。女孩说着就在杰克面前解下了衣服。接下来的画面知道大家不爱看华语，就直接跳过。另一边的安娜还在苦苦寻找杰克踪迹，可没想到被警长带着一帮人给抓住。这帮恶人二话不说对着安娜就是一顿胖揍，直到将安娜打得遍体鳞伤不能动弹。躲在森林里的巨魔看到这一切瞬间变得愤怒起来，就在警长准备对安娜进行施暴时，愤怒的巨魔冲出森林直奔警长而去。巨魔抡起大树瞬间击飞2名小喽啰，不知死活的歹徒还想用枪反击，不料子弹对巨魔根本造不成伤害，反而被巨魔一拳锤爆了 CPU。恶毒的警长早已吓得尿不湿都尿湿了。巨魔缓缓走上前去，接着抬起80码的狱卒狠狠踩了下去。随后巨魔将安娜带到了自己的巢穴，并用盐泥为安娜疗起了伤。等到安娜伤势恢复大半，巨魔便头也不回地消失在森林里。但安娜不知的是，正是因自己的特殊体质才得到了巨魔的帮助。不久后，兄妹二人在森林中的老木屋相聚，二人同时感觉到这里的环境那么熟悉，直到他们看见墙上的壁画才知道，原来这里正是他们幼时居住过的老屋。就在这时，邪恶的女巫首领再次找上门来，她向兄妹二人讲述了一个故事。原来兄妹二人之所以能够免疫黑魔法伤害，是因为他们的母亲是一位强大的高阶白女巫，而安娜的心脏是制作免疫火焰伤害药水的关键药。但黑女巫首领不是兄妹二人母亲的对手，于是暗地里使用奸计害死了他们的母亲。父亲自知不是黑女巫对手，偷偷将兄妹俩藏了起来。等到父亲回去救母亲时，却被愚昧的村民活活吊死在母亲身旁。眼下黑女巫再次找到兄妹二人，自然不会轻易放过这等绝佳机会。愤怒的兄妹二人想要为父母报仇，但二人此刻还不是女巫首领的对手。杰克反被对方刺成重伤，推进了地洞里，只留下安娜被首领活捉了过去。等到第二天杰克醒来时，才发现之前替自己疗伤的女孩再次出现，而自己撩开衣服，竟然看见被刺伤的腹部即将痊愈。原来女孩正是一名极其稀少的白女巫，正是因为杰克在小镇上的善举，才得到了白女巫的多次救助。白女巫告知杰克，今晚便是血月之日，到时黑女巫会利用血月的力量将安娜心脏制成药引，他们必须快速做好准备去营救安娜。随后白女巫拿出一本古老的魔法书，在强大的咒语加持下，瓶中的圣水被赋予了无上神力，这可以使原本普通的武器对黑女巫造成致命伤害。等到天黑时，他们在森林里布下了天罗地网，用来防止女巫逃跑。这时远处的山头上亮起了漫天火光，看来血月仪式即将到来。只见来自各地的女巫骑着小飞棍陆续赶到，很快首领的老巢内聚集了形形色色的女巫，而安娜也被押了出来，牢牢绑在祭台上。随着女巫首领的到来，所有被抓的小孩也被巨魔带了出来。就在此刻，血月降临，整个天空都被染成了血红色。女巫首领立即下令挖出安娜的心脏进行祭祀，而此刻的杰克却不慌不忙地来到了现场，接着一枪引起了所有女巫注意。女巫们开始嘲笑杰克的行为简直是厕所里点灯。这时一只女巫走出去想要和杰克单挑，不料被杰克一枪直接打爆了脑袋。顿时在场的所有女巫瞬间傻了眼。与此同时，埋伏在一旁的白女巫也做好了战斗准备。不得不说，被附魔过的加特林伤害简直爆表，被击中的女巫瞬间被打成了筛子，一时间场面上乱作一团。受到惊吓的女巫开始四处逃窜，那些骑上小飞棍试图逃跑的女巫都躲不过加特林的扫射。这时首领恶狠狠地向安娜走去，他要尽快取下安娜心脏完成祭祀，没想到关键时刻被巨魔一个大逼斗直接干翻出去。首领对背叛自己的巨魔毫不手软，直接将其甩下了万丈悬崖。愤怒的安娜卷起铁链就要为巨魔报仇，可自己和对方根本不在一个级别。幸运的是太阳露出了天际，首领见大势已去，便不愿过多纠缠，最后骑上小飞棍迅速逃离了老巢。殊不知森林里早已布下天罗地网，只等着女巫们闯入。
另一名女巫反应过来，及时调转了方向。正当其庆幸躲过一劫时，不料下一秒就被削掉了脑袋。狡猾的首领及时发现陷阱，踩下了刹车，随后调转方向从侧面逃走。殊不知埋伏在此地的男孩早已等候多时，男孩瞄准了首领，直接打出一发威力巨大的子母弹。等到几人赶来时，却发现女巫早已不见了踪影。杰克根据树干上的血迹一路追踪到一间木屋旁，就在几人靠近木屋时，首领突然发起偷袭，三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就分别吃了对方重重一击。法力微弱的白女巫试图击退首领，可她的力量在首领面前根本不值一提，对方只是随手一击便将其震飞出去。最后，首领手持魔杖狠狠捅向了白女巫。杰克见状，抄起武器就是一通连射，直接将首领打进了木屋。不幸的是，白女巫因伤势过重，最终死在了杰克怀里。此时的杰克已然愤怒到了极点，瞬间冲进木屋要为心爱之人报仇。这时，安娜也及时赶了过来。双方立马在木屋里展开一场生死之战。女巫首领的战斗力果然爆表，若是论单打独斗，兄妹二人还真不是对方敌手。好在兄妹二人默契的配合下，杰克这才趁机用铁链将首领控制住，紧接着对首领就是一顿疯狂输出。自己的父母和爱人分别惨死在对方手下，杰克恨不得将其扒皮抽筋，方解心头之恨。逃跑无望的首领开始使用惯用伎俩向杰克发起求饶，可杰克怎会轻易放过这个杀人如麻的恶魔？最后，首领拼命一脚踢开了杰克，并趁机解开铁链，就要进行反击。杰克抄起一旁的铁锹，将首领击倒在地。最后，兄妹二人合力一脚彻底铲除了这个为祸四方的老妖婆。村民们看见老妖婆的尸体被烧得干净，这才化解了对兄妹二人产生的误会，而兄妹二人也再次踏上了前方充满未知的降魔之旅。